那、啊、你说要那个什么五倍券，一下就挂掉了，那就给老鬼了。好，来最后一题。我猜大概立华应该把他毒打一顿了。有关于那个五倍券，他今天早上开放的时候网页死档，然后很多官网都碰壁，那很多民众说，那干脆用纸本，不知道您的看法。嗯。第一，我不可以幸灾乐祸；第二，我不可以。方向是对的啦，但是执行还是要注意。我看这个其实这种，我看这个还是要准备好的。因为我每次说台湾是 ICT 强国，你知道，可是我们在整个这种基础建设还是有问题的。基础建设，所以那这个就看行政院是要出来讲啊，这个到底是谁负责的？怎么在？其实我跟你讲啊，从我们那个在网络预约那个打疫苗，我就会发现一个现象。大概前十分钟就快一半了。你想说哦，几点几分开始？这是人的特性，那个他也不会想说啊，我慢。比方说你跟他讲说，你有两天的时间可以登记，大家都在前十分钟登记，因为前十分钟哦。不过那个网络预约疫苗还有道理啊，因为他是可以选嘛，你就被人家选掉就没有得选，所以他会要往前移，这个是有道理。那悠游卡悠游卡悠游户要上要，那如果是限量优惠，那个要抢也有道理。不过像台北通，如果他是说好，我们几天的时间给你登记，登记完以后我们最后再抽签。如果这样这种，那就你就没有必要再集中在前十分钟。所以也就是说，你知道，其实设计电脑最难的不是设计那个运作方式，是设计流程。像如果说好，我们要那个预约打疫苗哦啊，你可以上来选时间选地点。如果你是这样下命令的，你就知道说，这个在前十分钟就有一半的人上来登记，所以那瞬间压力很大。那这样的话，你事先那个平宽啊什么就要设计好。他说好，我们来抽台下载台北通哦啊，然后我们那个登记的时间是几月几号到几月几号。这一种，那就跟他讲说，你在时间到来登记就好，因为我们是全部登记完以后才抽签，那、啊、这样的话，他那个瞬间压力就不会很高。所以我要跟大家讲哦，其实公共行政还是专业，你要知道人的行为哈，啊、会对政治会实际运作。所以我每次讲说，我现在在开会的时候都要求我们台北市的公务员，你一定要给我画葫芦卡的，画 SOP， 你画不出来我都不要听。因为它是很实际执行，像我刚才跟你讲解那个抽签，你知道吗？什么样的抽签会造成瞬间压力？什么样的抽签不会造成瞬间压力？这自己要清楚，然后设计好。这专业的，这是公共行政的专业，所以那就是哦，所以我们还是要建立一个尊重专业的政治文化，不要哦，相信专家，准备好后。那、啊、你说要那个什么五倍券，一下就挂掉了，那就给老鬼了。好，来最后一题。我猜大概立法院应该把他毒打一顿了。